有个客户说他空调不制冷，打开内机是有风的，但是过10分钟左右全部都停了。我们去看看到底是什么原因。就是这个空调是个夏普的对，我们直接开机试一下。现在开制冷23度，风是有的，但是不制冷。我们直接开向外机。是。外机就在这里。好，这个外机好像没有启动。外机没有启动，空调不制冷，这个机器啊，大概开个10几分钟，10分钟左右就会停机。空调先关掉，然后插头拔掉，直接把外机壳子拆开。像这个问题，我们首先来测量一下这个电容有没有损坏。用万瓦表电容档来测量一下。你们看，现在只有8V 法了，那说明就是这个电容损坏了啊，直接换一个。其实像这个坏的还是比较多的。好，我们直接放新的上去。把电插上去试一下，开机。好，现在这个冷风就吹出来了，说明制冷了啊。好了，这个外机现在也工作了，这管子也冷了，风扇也断了，说明这个空调就是这个零件坏掉了啊，一换就好。其实这个问题还挺常见的。当这个电容坏掉了过后，空调打开过后吹自然风，检测不到外机正在启动，所以说大概开10分钟左右就停掉了。好了，等会把这个壳子装好，这空调就搞定了。